嗨，我是陈茉莉。听着吴侬软语的歌谣，摇啊摇，摇到了里里古镇的清风桥。有谁和我一样喜欢雨天的江南？坐在阿婆的乌篷船头，看帘外雨潺潺，春意阑珊。这座隐世千年的江南古镇是那么的安静又祥和。风过此处吹无声，雨落此处也轻如许。我好像睡进了里里的春天里。原来江南是韦庄笔下的清水碧于天，画船听雨眠。我撑着油纸伞，走在细雨飘摇里。江南的千石小巷蜿蜒在粉墙黛瓦之间，有些人来了去了，有些人近了远了。原来江南也是戴望舒笔下的独自彷徨在悠长又寂寥的雨巷。里里古镇的美，美在小桥流水处，轻舟桥下过；美在小巷绵延里，岁月无痕去；美在君到姑苏见，人家尽整合。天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。我在里里，我在一川烟雨里，走进你心里。